九月一日是马季开锣大日子，这日在沙田马场，除了见到 LEGO 陈百祥和曾志伟之外，身为马主的郭富城都拖实太太方媛一起来马场，两个带着黑超现身，方媛还穿着短裤大晒白滑长腿。 Aaron 的爱区武士精神出战第六场，不知道今次 Aaron 又有没有信心拉头马呢？希望今天男的三甲啦，是不是那個阿波頭很旺，所以帶太太來的，是不是很旺，所以帶太太一起支持，大家一起支持，一起支持，承認大家的意見。第六場賽事開跑， Aaron 和 Mocha 站在貴賓看台為武士精神打氣，可惜外區最終跑第二， Aaron 都很失望。